尽管政治体制不同，但是两岸青年对民主人权价值的追求是彼此呼应的。旺中集团在上月底连续多日以显著篇幅报道攻击中研院研究员黄国昌是走路工事件的主使者，还扬言要提告清大学生陈维廷，引发学生的反弹。现在有超过五所大学传播科系的学生在脸书上发起活动，他们要拒绝进入旺中集团工作，还准备在9月1号记者日发动游行。这股反媒体巨兽的声浪从艺文界、学界延烧到集团内部，继中时副总编辑何荣信请辞之后，旺中集团内部又爆发第二波离职潮。而你们塑造的样子，就是台湾新闻文化未来的明天。这个东西绝对不是靠集团的财力可以决定的，也绝对不是靠耸动的标题可以决定的。张璇期待记者塑造出更好的新闻文化。同时间，中时集团爆发离职潮。中时的副总编辑何荣信上周在脸书 po 文，开头就写明这是我在中时第一篇无法开出的评论，还用一所预言北风与太阳，暗指旺中集团已经成为北风。社会公民为了防止北风侵袭，引发反弹。何荣信也随即请辞。前天中时内部又引爆第二波离职潮，国际新闻中心主任以及两位记者请辞。资深记者高友志在脸书发表声明，不满旺旺集团对于黄国昌事件的处理，但是也呼吁各界给予中时的记者一个选择的空间，强调写好报道的就是好记者。中时集团至今已有五人请辞。反对媒体垄断的声浪已经从艺文界、学界延烧至集团内部。日前有超过五所传播科系学生拒绝进旺中媒体工作，累计参加人数超过800人，还要在9月1号记者节发起反旺中游行，向媒体巨兽说不。新唐人亚太电视整理报道。